请输入卡片。请输入卡片。机甲呼叫完成。英雄配对完成。请输入第3张卡片。获得召唤能力。请输入第4张卡片。获得战术能力。属性强化确认，能力强化。是否要觉醒机甲？选择要使用的晶片。选择超级指令。拉萨拉萨，攻击战！你全都在我的射程里。此时此刻一起努力。战斗开始，请按钮猜拳。攻击！请按钮猜拳。2连上，攻击强化。2连打按钮连续攻击。大量的连续攻击。你的目光。请按钮猜拳。快输入战斗密码。输入完成。战术卡发动提升。请按钮猜拳。平手。抓准时机，按下按钮。3连上，必杀技发动。瞄准可是我的专长。快让朱阿凡累积动力。不要超过无法逆袭开，超强攻击。最强厮杀。一切呢？胜利！第2战斗一起努力。请按钮猜拳。小心，对手行动了。像平常一样。请按钮猜拳。转机，打下侦察。
2连上，攻击强化，2连打按钮连续攻击。抓紧时机，按下按钮。3连上，必杀技发动。瞄准可是我的专长。快让朱拉达累积动力。小心不要透过无法动力全开，超强攻击。最强四招。快输入战斗密码，输入完成，战术卡发动提升，请按钮猜拳，恭喜！超级连击，请按钮猜拳，发动超级指令，果然超级生命，2连上。攻击强化！一切呢？胜利！挑战成功！